陪伴台湾大人用台语来学台语音标。第9课3，10个服务音。第11，I。第12，嗷。第13，要。第14，呀。第15，摇。第16，摇。第17，歪。怪。第18，哇。满。第19，话。第20，位。综合。第11，悲哀。和蔼。相爱。第12，凹。北凹。对凹。拗客。第13，妖精。夭寿。必要。第14，用是善。第15，交工腰。对手骨甲摇落去。腰膏。第16，担忧。梦游。脚尖手摇。第17，歪。东倒西歪。乖巧。乖骗。第18，蛙。泥蛙。无依无倚。雨满。第19，话。树蛙。挖空。乌空。渭水兼阵地。第20，位。典位。立位。食甲位。